哟，哎呦哟！哦，这个段文生啊，写来哦，17年飘飘七龙飘飘，免惊免惊，看我看我！哈哈哈哈哈哈！你是一个真正唔惊死的医生啊！哼，该死的人无药可治，也若无该死的人会卡奉名医。哦，我问你，浑南提督的小妹有该死也无该死？有该死无该死，这都要看你。假使你会当医治浑南提督也小妹病患者，我金甲善良就不再来干扰你。如果不能医好者，连这间黄帝庙的片下难全啦！来人啊，将小姐的身躯给带出来！好，遵命。来人啊，退兵！遵命啊！我看这查某囡仔安尼讲话困困白白的啦，当作底下搞我精神咧共款待，实在有够可恶就对了。小姐啊，当你要困困的，即马这个雷公哦，准备甲你治好你的伤痕啊！你是啥物病？哦，你就爱讲互阮听，安尼雷公唔则开药，唔则开会对。春有百花里到地地芳，秋来蕊花是满地红哦，满地红哦。哇，真是啊我，雷公啊！无代无志咯，带一个小妹互你医治，你这也毋是精神科的医生，要安怎医治小妹？试看卖咧啦，啥物嘛会甲伊医？我君啊，哎呀，我君啊！哇，是啊，袂话，你们七老八老讲咧叫我君啊，那实在小一个有够功夫，功夫就要来对，哦，功夫就要好就来。昆仑关人给解决的中间，情海之妖，性机之入，哈呀！免呀！我两人帮助你。四对三的正道，难分难解，难分胜败。这时阵，金甲善良，马蹄声弯弯之间了。对哇，金甲善良，身体凶手到位啦，三头来加走为上色，走。哎呀，走。奇怪，为什么恁听到马口蹄声，看到迄个骑士，原来不见自逃？哈，有所不知，迄个骑士是什么人啦？迄就是当代的恐怖人物啊！迄个叫轰动武林、惊动万教、神秘凶手的金甲善良啊！是啊，必须冲到码头，冲到码头必死无疑。哦，既然如此，因此我老师三大名师当着昆仑元人，才会不争主体。对了，非常感谢二位兄弟帮助。系啊，所以什么帮助呢？为安怎迄4个老狗特别给你杀害？唔是要甲杀害啦，就是要了我。为什么特别了你呢？因为我偷摕降龙秘籍。你为什么偷摕降龙秘籍？这本降龙秘籍就是虚实珍宝，那是落在仙角的手头变成无用之物啦。因为当时这只独角的怪龙出来伫咧害人啊，我真早就想着要收治独角的怪兽。但是要收治独角怪兽，必须要有这降龙秘籍内面的秘诀，才有可能收治这独角怪龙。所以我才甲伊偷出来，因此才要掠我。哦，果然这代原来安尼领导特别降服这只独角妖龙，你变成一个英雄就对了。不敢当啦，我认为讲救人是这种的任务，所以我即马开始要组织一个降龙会啊。如果二位兄弟若是有意来参加着我的降龙会吧，好。不过我要参加你的组织，也必须要回禀我的老师，和我的老师一个注意。哦，领师在哪里？我老师是逆天文之子。我甲你带回来见我的老师吧。哦，带路对接来了。阿霸王三进天心桥，对着这个桥卡了后，还看到世外奇景。这只龟已经爬上这个桥壁，这个时阵感动着阿霸王信心大振。伊想讲，这只龟都有可能爬上这个桥壁。伊哪里无可能上天心桥呢？
有志竟成，今日必成。阿霸王第四次特别再度天心求了。爱奴，我一定会为你报仇。我一定得要将天心桥救命所研究出去，我小弟这个金家善良身边凶手。爱奴，你的灵魂随我的步曲到我的头上，莫做他乡之鬼，莫做异乡之魂，随我来吧。爱奴啊！有志竟成，今日必成。阿霸王终于渡过天心桥了。哦，原来是金家宣扬到位，意请坐。无时间了，现在要给你交代一件工作，你赶紧派人去探听这个罢官机密文。因为爱奴生死在五里雾中，你赶紧进行工作吧，请。爱奴生死在五里雾中，罢官机密文，安尼好，归台在。你到罢官机密文探听爱奴生死的真相，遵了命啊！姓氏武将姓秀，谁为何个这般锋芒呢？我介绍一个非常出名的这个毕中毕武略军第一号杀手，就要来觐见着告诉你，还他进见，听见没有？参见文书。哦，你就是第一号杀手毕中毕武略军嘛？我前辈乃是逆天文文主千卡灵公道吗？正是。你来这有什么贵事？我就是特别组织这个行量会。收拾高知国一尾害人的怪龙，但愿文主帮助一臂之力。哦，真简单，我内面的人拢甲你参加就是，来人啊，拢参加着毕中毕的行量会啊！预备酒宴招待贵宾。稍等咧，略紧啊，你都要慎重哦，唔通再犯错呢。金王子，你的意思是？交友爱慎重，组织爱正当呢。你是讲？近朱者赤，近墨者黑。张毅，你这个小娃娃，去叫恁阿爸。魔小子，记录恁老母，你真苦。你的尻川塌破布，可来你啦！将这个狗屎人给我拿起来呀！大家目睭闭起吧，下面所在，拿起来，拿起来！
文主千万唔通激怒，下囡仔人吼真幼稚啦，讲话若假使无道的话，希望你都要海涵。哼，伤害我的徒弟燕京红他干休。哎呀，插一个囡仔下只先甲你踢球哦，咱做先工爱有一个容忍啦，造假莫对啊。可以啦，可以啦，来啊！预备酒宴，招待贵宾必中备。柜台啊，你要注意哦！哎，莫惊，小心。好，你看看卖，顶面写一个罢官机密文，顶面写罢官机密文，哇，也这个门帘写一个先入我门心得安，恶入我门体无残。哈哈，这首诗才有心识，你甲读看卖。阎王本无形，地狱殊幻影，善恶得报应，随流本上明。哼。我这边留这个本上名啦，一旦破罢官机密文，探出爱奴生死，我就是天下第一名手。对，进来。强死，唔是强死啦，一道的闪光闪出来呢。敢唔是强死？明明看到你强死的形影呢。切，你目睭咧眼黄，我哦，我你。我甲你讲啦，两个拢中，两个做一解，一个甲伤入面，一个甲死入面。嘿，你这天心魔，你乌鸦嘴，乌鸦嘴，我见讲嘛对。你这边一个甲伤入面，一个甲死入面，也毋说一个伤一个死。我印象你听清楚呢，我是讲一个甲伤入面，啊一个就甲死入面，也毋是一个伤一个死。唔是啦，伤甲死啊无。哦，一个冲入面，啊一个甲刺入面。哈喏，啊我等你真久啊呢，嘿，即摆落架啦。什么落架？我刮痧落架，啊每一句送一句，啊恁两个对我骂。哎呀，你傻个！入面啦，哦，对咯，爱出名就爱入面啦。好嘞，入来。陈师傅你看啊，对，恁病啊，等真久啊。来，一个冲入，一个刺入来。对啊，都卖两个东西，靠背啊。不是啦，两个都刺入来。好声，哦，即摆生意太歹呢，赶紧想，唔多叫想入面哦，无猜你们点样断啊？你阿袂死，你甲讲死，那无点样断开啊？你呢？叹息，啊你嘛心酸啊！好声，做一摊生意啊，哈，做一寡功德，甲传来南通了。大夫，你真是长双长生，雷后再世。我的性命全赖大夫你的拯救呢。啊，免甲保障也免甲说笑，救人就是我的义务嘛。王主啊，你讲是高知国的第二王主，这是罗前辈，你就是我的温情人。你的温情强大九鼎，不起难忘啊！所以下面讲，君主是因是不忘报啦。是讲哦，你来到中原是要救兵书，你要降服这只怪龙呢。但是说发生了暗中案，是万恶的罪魁，神秘凶手，伊的断魂香真是非常的惊人。到底这个神秘凶手是对出来，使人不解其意啊。迄件就是有幕后伫咧解主事啦，凡事互恁高知国有内奸嘛无得空呢。前辈之言使我恍然大悟，这个我慢慢会调查。前辈，你的积极高峰，我希望拜你为师。千万你都唔通哦，拜我做师傅都敢若兄仙草地安尼一步尔。我这仙草地哦，生意真好啊。我趁钱真济，拢专门伫咧做群护卫啦。咧帮助这善乡人就对啦。这个雷公啊，伊伫咧做医生，医生你嘛真好，伊趁钱嘛甲我同款，所以阮两人是志同道合哩咧。二位就是天下的大好人，真是令国王敬佩。国王的目的，要来这亲自拜师，到底名师出在何处？希望前辈指示吧。雷公啊，你敢知影都有名师？名师真歹讲啦，看是多一门路。
都这要衡量去问路你咧。要行良心，这我一无所知啦。你仙草王做生意溜溜去啊，九江八河、三山五甲拢照到，应该你对啥才对啊？你赶紧甲伊讲吧。我想看咧，对，五龙岗的所在有一条做摆孔明啦，迄摆孔明人是真歹，拄啊，我若甲你共款路条，什么温故我兼摆骹好，伊的武功盖世，神秘莫测，这人若找着，我看吼，王主啊，你的功夫绝对会练甲无极上升，炉火纯青，若要修持这独角妖龙啊，你才会成功啊！既是如此，我就到五龙岗来去拜访名师摆孔明嘛。路头真远呢。无论怎样遥远，我一定会得要去。王主你实在有影志气真强，好啦，去就要小心。我正好，略表出意吼，这20两银你甲摕做所费。言感王主，无紧啦，迄钱下面3回点，钱讲给用。你早咧。王主啊，保重肉体，加重情义。拜谢大夫，当仙草王前辈顶听。是呀，过是了。慢慢做啊，保重嘿。这个真缘投，这个王主变成一个歹王主，实在有影这金家善良，伊罪恶定定查查，实在无想无去，哪想哪去。云南提督拜访。云南提督，伊过来啊，伊要来啰嗦。你莫生气啊，我出来甲迎接迎接。提督爷请进。多谢。雷大夫请了，请，随便坐。多谢。家妹的病体如何？安尼啦，有较起色淡薄啊。即摆人静了。到底家妹是犯着什么症头呢？心病啊！心病？为什么知影我的家妹犯着心病？提督爷，你嘛咧照客，但伊咧做医生做较真出名，都毋是做假个。迄望文切啦，迄偌高手咧呢。我讲到这就好啊。雷公啊，换你解释互提督大人听。好，我用这个望诊观察到你小妹患着这个心病。望诊就是医生的视觉来诊断患者一种方法啦。看人的神气，甲看人的心智。精神若好呢，安尼就是得神；精神若懒散萎靡，就是失神啦。人的五脏心肝脾肺肾有五色：赤、青、乌、白、黄。这个赤、青、乌、白、黄呢，就属于五行金、木、水、火、土。这个心是属火，火就是赤色的，所以爱看这个头上这个头遐的所在。假使头遐若是有色赤，安尼就是有这个心病。所以你的小妹患这个心病，我看出了后，用这个养血清火汤清火接落去，补益元气，也互伊心平气静了后我再用物理治疗。安尼家妹的性命有救了。恁讲了我来讲，我听了我来听，看看咧，我才想起一件代志。提督爷，头拄雷公在咧讲讲得神才生，失神才死。我看你有点失神哦。千草王，你看有心？我哪会看无？哎呀，你实在真好眼力。简单你才知。实不相瞒，我现在心乱如麻啦，非常烦恼。迄烦恼是无药可医呢。雷大夫有药可治烦恼吗？文书先贤在咧讲，药虽多不能治烦恼，烦恼是无根啊，为心所造，心所自造。凡是心病，是以心自医，岂是外药可疗呢？神农尝百草，善哉观是药，用以治心，终于是假的药上啊！照安尼讲起来，我毋都犯着绝症咯。我是安尼啦，用心治心啦，家己治家己啦，这都无药通治咧。你都从咱吐露心声就好啊嘛。你心内恶煞拢吐出来就好啊嘛。对，仙草王言者有理。我对着奉高知国奸臣莫可的命令，特别杀死二王子支霹雳，过时请。别我。仙草王，你是讲什么人卖我？我是讲买王子卖我啦，实在真可怜来这互你甲医好尔。这提督爷，咱提兵王都要甲伊枪杀，实在真可怜。雷公啊，我看咱都准备来解救。我咧救人是用医药啦，唔是用甲人相拍。我要入来看病人。系啊，当看我要安怎就好啦。哎呀，吉人天上啦，听天由命。
仙草啊！仙草伯啊！哇，阿刘个真大条，你若走很紧。我即摆讲一个好消息给你听。啥物好消息啦？哦，灵王庙吼金龙现象，这个看无着无彩。啥玩意做金龙现象？啊，煞唔知讲灵王得要现出原形互看。敢安呢？啊，我哪会骗你啦？吼，几多千人要看呢？我跟你讲我阿刘啊，卖较顺呢。是啊。迄龙后新龙啊，嘛有妖龙呢啊！高子国妖龙定出来食人，唔过去看哦，做跳只萝卜。袂啦，迄龙哦，可能像庙边即尾这新龙啦。啊是讲不来看嘛，唔知新龙啊妖龙哩哩。好啦，行啦，这我是咱这个机会啦，来去抗一抗，便知道了。这边面地中地当着一个天文的地数，总共300多名，也准备着2枪2剑，就要降服这尾妖龙了。混混元人当北海3大名师，也得要到灵王庙去观看究竟。哦，你来看卖，人山人海，就是安尼，吼，大家拢真好闲呐。这个看无着看明哩，看会着高刀看一招。哦，啊，迄敢是壁中比武六金呢？哦，你看。迄边面，迄敢3大名师啊，昆仑关人。哎呦，你哪拢捌哩？搁哪里才知？嘿，注意啊！大家注意啊！若有听到声，目睭要表金啊！那妖龙来啊，看到一支角的都好酸啊！无会叫跳只萝卜啊！有人声咧！哎，注意哦！敌团提兵敌凶杀白羊子，白羊子性命在千斤一发之内。这个时阵，铁娃娃金王子报告。哦，青天对日朗朗的乾坤，3洞多兵，得要杀人，你实在真苦。小孩子你自找麻烦嘛！呀哈！在混战之间，金家旋龙也赶到现场。金王子铁娃娃，高子国的白王子支票力，恁两人互你同归于尽啊！金王子帮着这个金家旋龙，金家军发出万点成功。这个时阵，朱仙家扛着千心魔也到现场前来了。结果如何？请看上